今天教大家免拆清洗洗衣机，大家要注意是免拆清洗，因为我发现洗衣机全部拆开来清洗很不适合咱们日常家庭去操作，因为很多人拆开以后，这个洗衣机它就组装不回去了。所以说今天教大家一个免拆清洗洗衣机的方法。第一个就这个门封条，咱们拿一条湿毛巾，最主要是这里一定给它擦拭干净，因为这里边是最容易藏污纳垢的地方。如果说感觉里边不好清理，可以找一个不用的牙刷，这样来回在里边刷，这一圈全部都要给它刷到。第二个地方就这个头酪盒，按照这个蓝色的开关往下按，这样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把这些完全拆掉，然后给它冲洗干净。因为这里边它不会很脏，它主要是一些洗液的残留，咱们就拿个毛巾直接刷就行了。还有这个里边，咱们也要用毛巾给它擦拭干净。第三步，找到这个排污口，用个钥匙啊，把这个盖子打开。首先找到这根黑色的管子，给它拉出来，把前面的堵头给它拔掉，把里边的废水都给它排出来。你看这个废水也是比较脏的。排干净之后，这个堵头重新装回去，再把它恢复原位。然后就是这个旋塞阀，咱们逆时针旋转，给它打开。看一下，里边也是非常的脏。像咱们洗衣服的时候，口袋里边没有掏出来的卫生纸，或者是一些纽扣呀、衣服上的一些配饰，如果说它掉落以后，都会流到这个排污口里边，咱们也要定时给它清理干净。还有就是这个里边也是非常的脏啊，咱们拿一些卫生纸给它擦一下啊。看是不是很脏？如果说你洗的衣服里边有异味，很大一部分原因都是因为这里边没有清理干净啊，咱们一定要定时给它打开清理一下。最后再把这个旋塞阀按原路装回就可以了，一定要拧紧啊，如果拧不紧的话，它就会漏水。最后把盖板重新盖回去。来看一下啊，现在很多洗衣机它都是支持90度高温自清洁的，这个自清洁功能打开以后，就会高温深度清洗这些内桶外桶咱们平时看不到的地方。咱们在使用这个自清洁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这个头料盒里边千万不要放任何的洗涤剂。如果说你想要这个洗涤效果更好，咱们就可以在洗衣机的滚筒里边加入这个专业的洗衣机除菌液，就这样直接给它加到这个内桶里边。如果说你家洗衣机长时间没有洗了，可以多倒一点，包括这个风圈里边也都给它倒上。然后咱们就可以关上门，把洗衣机调到这个筒自洁的模式，然后打开洗衣机，直接按启动就可以了。这个自清洁功能打开以后，咱们什么也不用管，这个洗涤时间大概就是在1个小时左右。时间到了之后，这个机器它会自动关机，你就不用管了。然后完成之后，把这个门一定要打开，不要关严，开这么宽一个缝，让里面的水蒸气都散发出来。这个自清洁的功能呢，建议大家就是2到3个月咱们使用一次，这样的话平时咱们就不用花钱请师傅上门全拆咱们的洗衣机了。有需要这个洗衣机除菌液的，可以进我橱窗里面看一看。觉得这个视频有帮助，点赞支持一下。